下，我们轮着走啊，但是不要在同一边啊，我们的人呢就在悬的两边这样一直绕就好了，不要在同一边去放流啊，比较危险一些。今天等一下会有浪，好，那我不知道要放在哪里，放河内还是外面啊，小姐？鱼要放在外海还是放河内？外海哈，好，放外海哈，所以更要小心哈。你走的时候就是手一定要扶着栏杆，啊，一定要扶着栏杆，一定不要船站在同一侧哈，人全部站在同一侧哈，很危险。那外海的浪呢，相对会比较大，好，相对会比较大，所以等一下放流的时候呢，那个鱼呢从下风处放，懂意思吗？风现在这样吹，对不对？就船后放，我等一下会船侧过来，哈，就在下风的地方放流啊。